这是一个关于解开绳结的旅程，请找一个安静的角落，深呼吸，让这段声音像傍晚的潮汐一样，慢慢没过你的脚踝。窗外的光线好像暗下来了一些，你有没有注意到，有时候仅仅是看着光线的变化，心里就会有一种说不出的滋味，就像是某种等待落空了，又像是某种旧事重提。在这个时刻，如果我问你，现在心里那个让你觉得沉甸甸的东西，那个像是一根细细的鱼刺一样卡在喉咙里的感觉，究竟是什么？大概率不是因为缺了一顿饭，也不是因为少了一件衣服，那个让你在深夜里翻过身去，盯着天花板发呆的理由，通常都连着一根看不见的线。顺着这根线摸过去，在那一头总记着一个人，或者说记着一段你无论如何都想不通、放不下，或者是理还乱的关系。我们常说人生的困扰千千万万，但如果把它们像洋葱一样一层层剥开，剥到最后，你会发现那个核心里总是写着关系2个字。有时候这种困扰来得很轻，比如你发了一条精心编辑的动态，过了1个小时，你点开看了3次，那个你想让他看到的人始终没有点赞。那一刻，你的心微微收紧了一下。这是一种微小的关系困扰，它叫做期待。有时候这种困扰来得很重，比如你为了一个人改变了自己的饮食口味，改变了穿衣风格，甚至改变了说话的语气，小心翼翼地把自己修剪成对方喜欢的盆景，可对方只是淡淡地看了一眼，转头去欣赏远处的野花。那一刻，你感觉到的是一种被吞噬的窒息感，这也是关系的困扰，它叫做迁就。我们好像总是活在别人的眼睛里，他人即地狱，这话听起来冷酷，甚至带着一点决绝的恨意。但如果我们把情绪剥离，会发现它描述的其实是一种很真实的心理状态。当我们把评判自己的权利交到别人手里时，我们就走进了别人为我们预设的牢笼。想象一下，此时此刻，你坐在一只小船上，河水很静，你正在闭目养神，突然有一只船重重地撞了你的船一下，你猛地睁开眼，怒火中烧，正准备张口责骂那个驾船的人不长眼睛。可是当你定睛一看，发现那是一只空船，那只船上空无一人，只是随波逐流飘到了这里，撞上了你。在那一瞬间，你的怒火会去哪里？它会瞬间烟消云散，因为没有人，没有对手，没有一个具体的他来承载你的愤怒。你可能会摸摸撞疼的地方，把那只船推开，然后继续赶路。这个古老的禅宗故事其实就是在讲我们一生中所有关系的真相。让你痛苦的从来不是那只撞击你的船，而是你认定船上有人，你认定那是某个人针对你的恶意，是某个人对你的忽视，是某个人对你的背叛。因为有了这个人，这个关系的存在，那个撞击就不再是一个物理事件，而变成了一个心理事件。我们太习惯于在关系里寻找回声了，这就好比走进一个空旷的山谷，我们大喊一声我爱你，或者我恨你，然后竖起耳朵等待回声。如果山谷没有回应，或者回声扭曲了，我们就开始焦虑、恐慌，觉得这个山谷对自己不公。我们拼命地喊，嗓子都哑了，却忘了山谷本身是空的，它不欠任何回音。这就是我们很多痛苦的根源。我们把自己的喜怒哀乐像寄生藤蔓一样缠绕在这一棵棵名为他人的树上，树摇我们也摇，树倒我们也倒。你可能听过这样的话，那就切断所有关系吧，只要我不在乎，就没人能伤我。这种说法听起来很潇洒，像个独行侠，但这其实是另一种形式的执着。这就好像因为怕被火烫伤，就发誓永远不再靠近温暖。
逃避关系本身就是一种被关系吓坏了的应激反应。当你用力的想要切断什么的时候，你手里的剪刀其实也是一种连接。恨有时候比爱更像一条锁链。真正的解脱或许不是变成一座孤岛，而是学会做水。水流过岩石，它会与其纠缠吗？不，它只是流过，它顺着岩石的形状流淌。那一刻，它和岩石在一起，亲密无间。但下一刻，它流走了，不带走岩石的一粒沙，也不留下自己的一滴泪。这就是一种流动的关系。回想一下你生活中那些让你疲惫不堪的时刻，是不是因为你试图抓住水？比如，作为父母，你看着孩子一天天长大，有了自己的秘密，你焦虑，你想窥探，你想掌控，你觉得这是爱，但孩子觉得这是枷锁。为什么会痛苦？因为你在试图让河流倒流，你想让那个已经流向大海的生命重新回到你的小溪里。你把养育这种关系变成了一种所有权。再比如，在感情里，你总是患得患失，你反复琢磨他那句话是什么意思，那个表情代表了什么暗示。你像个侦探一样审视着这段关系，试图找出对方爱或者不爱的证据。你把自己变成了一面镜子，但这面镜子没有自己的光，只能反射对方的光。一旦对方转过身去，你就陷入了黑暗。我们之所以在关系里觉得累，是因为我们总在做加法。我们在两个人之间塞进了太多的剧本。我们预设了伴侣应该懂我，朋友应该帮我，孩子应该听我。这些应该就是我们亲手打的一个个死结。每一个应该都是一道窄门。当现实无法侧身通过这道窄门时，我们就卡住了，就会感觉到那撕心裂肺的痛。不妨试着做一个深呼吸，想象自己正在一点点松开手里的绳子。如果我们能把关系二字还原成相遇，一切会变成什么样？相遇是中性的，两个人像两片云，在天空中迎风而聚。在一起的时候，或许会下雨，或许会遮挡阳光，或许会变换出奇妙的形状，但这只是聚。风起了，云散了，这也是自然。如果你非要用钉子把两片云钉在一起，那留下的只能是千疮百孔的天空。有一种很高的智慧，叫做允许。允许别人做别人，允许自己做自己。这句话说起来容易，做起来却需要极大的勇气。允许别人做别人，意味着你要承认，哪怕是你最亲密的人，他也有在那一刻不爱你的权利，有误解你的权利，甚至有离开你的权利。因为他是一个独立的生命，有着自己的因果和业力。他不是你剧本里的配角。当你真正允许他如他所示的时候，你就不再试图去矫正他，控制他。你会发现，那个想去控制的手放下来了，肩膀也就松下来了。既然那只撞你的船是空的，或者是身不由己的，你又何必站在船头叫骂呢？而允许自己做自己，是更深的一层治愈。很多时候，我们在关系里的卑微、讨好、恐惧，是因为我们觉得自己不够好。我们像是一个手里拿着破碗的乞丐，到处去乞讨别人的认可。别人给了一点笑脸，我们就如获至宝；别人给了一个白眼，我们就觉得自己一文不值。但是，如果你的碗里原本就是满的呢？如果你清楚地知道，你的价值不取决于任何人的眼光，你的存在本身就像山间的一棵树，无论有没有人路过赞美，你都在那里呼吸、生长、开花、落叶。你的安静不需要观众，你的悲喜不需要共鸣。当你能在这个层面上站稳脚跟时，你会发现关系不再是救命稻草，而只是锦上添花。这时候你再去爱一个人，那种爱是干净的，不是因为我怕孤独所以抓着你不放，也不是因为我需要你来证明我的魅力，而是因为我满溢出来了，
我想把这份喜悦分享给你。这种关系叫无情破全局。这里的无情不是冷酷无情，而是没有情执，是不把自己的情绪按钮交出去。你来，我当你不会走；你走，我当你没来过。听起来很凉薄，但这其实是对彼此最大的尊重。我尊重你的来去自由，也尊重我的完整无缺。让我们再往深处走一点。其实所有的关系问题，归根结底是你和自己的关系问题。那个总是觉得被忽视的你，是不是因为小时候曾经被孤零零地留在房间里？那个总是想要控制一切的你，是不是因为曾经面对过巨大的失控和无助？我们在别人身上看到的刺，往往是我们心里的钩子。当我们在一段关系里感到痛苦时，这其实是一个信号，是生命在敲你的门，告诉你，嘿，这里有一个旧伤口还没好，借着这个人的手，让你看到了。如果从这个角度看，每一个让你痛苦的人，其实都是你的药引子。那个挑剔的老板，是在治愈你的自我怀疑；那个冷漠的伴侣，是在治愈你的情感依赖；那个叛逆的孩子，是在治愈你的控制欲。不要把他们推开，也不要与他们缠斗，而是借着这份痛，回过头来看看自己心里的那个缺口。试着在下一次感到委屈的时候，不要急着打电话诉苦，也不要急着在脑海里编排反击的台词，试着就停在那里，闭上眼睛，感受那个委屈。它在身体的哪个部位？是胸口的闷，还是胃里的紧？你就只是看着它，像看着天气一样。你会发现，情绪是流动的能量，只要你不给它加戏，不给它编故事，它会在几分钟，甚至几秒钟内流走。当你不再害怕这种情绪的波动，你也就不再害怕关系里的风浪。你会开始建立一种零度关系。零度不是冰点，是水的起点，是不沸腾也不结冰的状态。在这个状态里，你是清醒的旁观者，也是温暖的参与者。你可以全心全意地投入一场对话，看着对方的眼睛，真诚地倾听。但在对话结束的那一秒，你能迅速抽离，回到自己的中心，就像鸟儿飞过天空，天空不留痕迹，但鸟儿飞过的那一瞬间是真实的，是美的。我们这一生会遇到很多人，有些人是来陪你走长路的，有些人是来给你上课的，有些人只是为了在红绿灯路口和你擦肩而过。如果你把每一个人都当成必须抓住的救命稻草，那你这一生都会在溺水中挣扎。学会给关系留白，就像中国画一样，最妙的地方往往不在于画了什么，而在于没画什么的那片空白。在那个空白里，有风，有气，有无限的可能。在哪怕最亲密的关系里，也要留一点不知道。不知道他此刻在想什么，没关系；不知道未来会怎样，也没关系。正是因为这层薄薄的迷雾，山水才显得更美。太清晰、太紧密的捆绑，只会让美感窒息。慢慢的，你会发现，你不再执着于解开那些复杂的绳结了，因为当你不再用力去拉扯的时候，绳子自己就松了。当你不再试图从别人那里索取安全感的时候，你自己就成了那个安全的地方。那时候，你依然会笑，依然会流泪，依然会爱，但你的心像一口深井，井面可能会有波纹，但井底永远是安静的。这也许就是我们修行的终点。在这个充满了纠缠和牵绊的世界上，拥有一颗松弛、自由却又温暖的心。最后，我想送给你一个画面，想象你在黄昏的海边，手里抓着一把沙子，你抓得越紧，沙子流失得越快。现在试着摊开手掌，你看，沙子还在那里，晚风吹过手心，痒痒的，很舒服，那就够了。订阅我的频道，一步见山，见自己。